带观众朋友来聚焦这国会的朝野攻防，立院审查今年度的总预算案，各党团持续角力。这国民党团滥砍预算，酝酿这大罢免潮升温。这国民党的立委陈玉珍了提案要删除公示23亿的预算案，甚至以丢掉那只要饭的碗来开呛这影视圈。此话一出，可是掀起了哗然。现在传出不少金门的民众不满，甚至准备组团罢免陈玉珍。那说在党团的大量提案呈现，引爆社会反弹。有蓝委坦言了，这党内呢目前是确实分成两派，但是区立委叫苦，没有被点名罢免的也被列入了名单里头。这台中市的罢免团体表示了，这联署书收件倍增，比起过去单日成长了2-3倍之多。那我们还要看到了，在这个昨天呢登场的这个草屯的镇长补选，国民党的简四胜呢获得了压倒性的胜利。国民党信心表示了，显示出了基层的民意，反映出对绿营执政的唾弃，更是喊话不要操作恶意的罢免。而国民党的党团内部表示，因着民进党发动着蓝委的大罢免，在党势必会发动着罢免执政党立委反制，会将这国家资源投进去，最终可能会有4种结局：是全民厌恶罢免，双方互相罢免导致平手局；再来假设罢免呢真的是开战的话。最后，这绿委如果都被罢免3席次的话以上，等于让赖政府提前的宣布跛脚。但是如果民进党罢免大胜，补选能否净胜6席，也是一个大问题。说不理解这赖清德的自信到底是从哪里来的。而另外，针对了疾管署的防疫预算也被砍，资深媒体人石柏明夫就直言了：如果中国再次的发生疫情，台湾人可能没有办法派人去中国的现场考察，因为这出差预算全都被在野党砍光了。当前这蓝绿党团隔空互杠，总预算要过关，恐怕是没这么简单。汐止火车站站前罢免国民党立委廖先祥的公民团体收起民众的联署书，传出民众党内锁定新北市叶元之、廖先祥跟台中3位卢秀燕的子弟兵，认为在这5个选区有机会翻转罢免成功。民进党发起大罢免，无非是想要让国民党的区域立委分心，无法用心的监督执政者。国民党不会退却，我会响应柯总召的呼吁，大家团结迎接大罢免，才能终止蓝白国会乱象。民进党团喊出大罢免时代，要党公职全都投入，不少立委都已经画虾跟上，但民进党中央的态度一直很模糊。倒是国民党收下挑战书，全面开战。你一定逼得我们非得去的时候，我们只好迎战了。要战就来战嘛。是，那最后看是谁会多几席，谁会少几席，是走着瞧嘛。这样子的一种挑衅的一个说法。实在是有失于国民党泱泱大党。我也呼吁全民大家就一起好好的来看蓝白到底怎么样来审查我们的一个总预算。国民党内对于罢免潮也开始焦虑，部分立委认为大量提案删除预算，收到4面8方的抗议声浪，但党团最后却又收手，只删除部分预算，会收到来自选民的质疑，替罢免加温。原来要删3000多亿，后来删的比较少。这个呢，我想我们也尊重党团干部，内部当然会有不同的声音，可是，一旦提出来了，党团民意了，那么大家炮口就一致对外。国民党紧急撤除大手笔删预算的提案，虽然解释说这是跟行政部门谈判的筹码，但伤敌1000，自损800，罢免热潮持续燃烧。记者赖凯成另台北报道。